看着不像啊。人是要停吗？哎，没有，我要走了。哦，好。来，给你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啊。谢谢。等一下。那我知道旁边了。哇，尴尬。怎样？要不要去拍一下？你说刚刚那个桥吗？对啊，因为今天白天也没什么车子了。看你啊，你要拍吗？走啊走啊。今天看起来还不错。嗯。这里唯一可惜的就是那个电塔的那个电线。哦，对啊，是没错啦，但还好啦。有没有那个电线的话，那今天天气也不错，这个但可以看到超远的地方哎。嗯。我想说你可以来拍一下，到时候你看素材又有封面之类的。看经纪人都想到了，赶快风景不错，赶快拍一下。没有，我刚是想到，我在那个照片库里面有看到我们有拍，然后那时候是清晨的时候。哦，对，有一次啦。嗯。不知道什么坏，到此一游，然后这里有个老二。
靠背，然后什么干骷不起啊髅头 AB 干不起哈，妈的，真的我看得超超好笑。北蓝的。小玉什么小玉说什么鸭尼克，毛毛，那个毛毛在这边是什么？我爱，看不出来什么。好笑。喜憨。哇，车超多。哎呦！对。在熄火的边缘，这样。妈的，每次要骑进来的时候，他妈的好累哦。好热啊！可以回家了吧？超热的。来唱歌啊！你出钱了？我没钱啊。那唱什么歌？他妈的，在这里唱就好啊。因为唱没有感觉啊，因为 echo 啊。等下去公园啊，等下去厕所唱啊。要不然找个楼梯间也可以啊，有 echo 啊。那个 echo 不够重。那你找个 echo 重一点的地方啊。哪里？鸟屎的旧家。你是在厕所吗？没有，在房间里。那边还是客诉，还被投诉，那半夜唱歌太吵了。打开三只猴子，打开 Party 乐子，打开 Party 乐子。错了就不再回来。
妈的，你是用标的是不是？哦，你是用标的是不是？没有啊，骑超快。